老规矩，先下锅，风浪越大鱼越贵。对这个世界，如果你有太多的抱怨，跌倒了，这不怕就眼睛最开始了，你只能在这了。只能还真是看看多少人为生命在努力，勇敢地走下去，有时这段节奏，记忆就是你我口。记得你放在心里的声音，让我说出它。不是我们爱我的姿态，但是我们才能到。不要哭，让眼眶红的不是最好的，难让你说给我最近的美好。拜拜。那我们发现，哦，你看今天收获的象拔蚌啊，牛鞭螺啊，还有螃蟹，啊，关键没有那个锅皮鱼啊，搞点螺来吃，因为下锅萝卜里蛋，来点水，出锅。来，这海边没什么吃的，简简单单象拔蚌啊，我们这边叫做牛鞭螺啊。哇，很鲜甜，很脆，好一口一个。好香。